我们的口号是：今朝有酒今朝醉。一大早干啥呀？叮咣的。干啥呀？我带你来度假来，带你去赶海去。靠双手创造美食。对，我要躺在躺到出事。人家赶海都发现是陆海赶海的，咱们吃去。装备门口看着行了，不换呢。咱们发现是。懂吗？在啊！幸好咱们来得早啊，这一片就属于咱们的了。人到齐没？齐了。麻将没来吧？麻将干啥都磨叽呢。来了来了！你拿那么大桶干啥呀？你不是发家致富吗？我多捡点。你快点吧，咱都抓紧了，整了。快点！看咱这赚大发了，海木耳看过没？海木耳，海木耳，海达尔吧？海木耳。看我的海带，回家拌个凉菜。哎呦，我这大贝壳，石头发了，这玩意儿都成群的，整俩生蚝行不？兄弟们，三哥能整开不？肉啊，好大的肉啊！哎呦我三哥，好吃吗？老爷子，他不是说发家致富吗？我得先给他买起来，让他寄。都自己带的啊？自己带的。会不会有点假呀？他傻。哎呦，游起来了！哎，过来看看，刀鱼！你真牛啊！哎呦，咋怎么这里还能有刀鱼呢？啊！我咋也不会过来？真的假的？他录到这儿了吗？活的死的，活的，你看还算赢呢。哇，幸亏了！哎我天！我也是服了，刚出来又回去。姐夫，我发现海鲜群了！哇，瞅这皮皮虾！哎呦，说你来啊，桶呢？这玩意儿我吃了。这不要了，这玩意儿不要。看咱这赚大发了，海木耳，看我。看看，还有大海螺！哎呦我，这是海鲜群呐！哎呀，你往里捞啊！海虹，把收获的都倒进去了。来来来来，收获满满啊！都倒进去了。哇，捡那么多，帝王蟹真是我，但不对，那帝王蟹是深海的。三海的，那不搁浅了吗？那浪那么大，拍上来了。迷路了，迷路了，没毛病。二风大，石头上来是，那就不是坑里了。对，坐，回去坐吧。别，你别看着我。虽然想低调，但是实力不允许。这一桌包两万不过分吧？这一桌还整点串儿，串儿啥都有，海鲜。把大侄子骗一下，分走捡来的刀鱼给他改个刀，帝王蟹蘸一下，皮皮虾、红毛虾煮一下，袋子烤到一半，加上蒜蓉，黄金版小蒜蓉，绝了！灵魂粉丝怎么能少呢？我就说你这个是反向操作。由于今天赶海非常成功啊。所以特此，我为了表达一下我的这个对大伙的这个敬意，我又加了红毛虾。师傅们，这叫什么虾知道不？不用。海里小龙虾，这皮皮虾捡的老肥了。哎，我又给大伙加点串，别闲着了。我这玩意儿，我告诉你，痛风强忍着疼痛憋着吃。好吃吗？好吃。这玩意儿，你天天你其他人在公司上班，咱不上班，好吗？你那是发家致富呗。你不，你老这么捡，人家好几个人都眼睛都红了，咱整这些东西。那是咱们齐忙了。跑起来吧，好那个袋子马上好了，看见没？底下糊帮了，看。那整起来吧，整起来吧。大家我听我的没错吧？发家致富了。然后是我领导。来，给你们这边来点什么虾？红毛虾啊！来点这什么什么龙？海里小龙虾。这老肥了，全是黄的。这全是黄，知道吗？
药都不能买，我都能吃。先来个蒜蓉袋子吧，头一回吃啊。你就造就完了，香蒙你，撒上小料，剩下的全是尖叫。哇、啊！辣椒面往上撒，你想咋耍就咋耍。烤差不多了，是不是可以开动了？那必须来呀！来呀！快点！快快快快！这边还有人呢。我爱吃鸡心，我也吃鸡心。我的天哪！我来。咋的？把我忘了呗？都给你，你是功臣呐。红毛虾的精华知道在哪儿吗？在钳子上，这个给你。钳子上的肉，我告诉你，一王蟹我都不吃。我就想问问这玩意儿。来吧，咱不吃帝王蟹。历尽千辛万苦，咱尝尝免费的帝王蟹。这个季节的皮皮虾，别说了，全是活，主要是自己打捞的。哦。对，鸟背给它烤上，这鸟背这玩意儿在大连不一样，文岗的，绝了。帝王蟹是？帝王蟹是搁置搁浅了，不然后呢，大连撒上小料，这鸟背就好了，感受一下，怎么样？像黄蚬子似的，生蚝好了。快乐的时光总是短暂的啊！不要跟大伙说收心回家工作，好不好？今天晚上吃好喝好，我们的口号是：今朝有酒今朝醉，干杯！来吧，越来越好，干杯！